你们好，你们看，有一只鸟在那里，有鸟，有水，还有一些树木，看一看，看那里的树，很多很多。我不在印第安纳州了，我在夏威夷，夏威夷在这里，夏威夷是 Hawaii。你看这只鸟很有意思的，我很喜欢看它，它的头不大，可是它身体很大，它的身体在那里，它的头那里不太大，可是身体很大。我不知道它是什么鸟，它不太怕我，不太怕，可是也不要吃我。那好，再见，小朋友，再见了，再见。